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开箱一款耳机。这个耳机的形态可以说是现在非常流行的，走在大街上经常会看到。这是南卡 Ultra 耳夹式耳机。这款耳机呢是一个灰色的，然后我们已经把它打开了。它的外观充满了时尚气息、科技魅力。通过这个包装盒，我们也可以看到，它这个充电桩是什么充电桩？充电槽，是个蛋形小巨蛋，椭圆球形。它是金属质感的，外观显得非常的大气。南卡标，而且它这种金属是不留指纹的，它是有一点点那种，对吧？嗯，很好看。耳夹式，这个也很好看。配对状态已经听见它已经这个 R 是左还是右的？右，左右。然后我们就把它连接上，夹在这个上面。对是吧？对，我经常看到有人就日常好像就夹在反了，应该这样，因为这个东西对着耳朵，是不是这样？我看一下，就这样，还没啥感觉呢。不疼哦？肯定不疼啊，也没什么。真的，我也没有那种感觉，没有异物感。因为它只有5.5克，你看我第一次用，我也能接受。我用力捏一下，疼吗？不疼。看来它这个材质还是非常亲肤的，对吧？那我们已经连接上了。南卡。连接上了。配对。它是南卡独有的 BUF 环扣设计，连接处采用的是航空级亲肤材质，佩戴舒适，单耳5.5克，然后不会有负担，而且很牢靠。今天晚上你就带这个耳机去骑自行车了。好的。你应该也挺舒服的。跟耳部完美贴合。它是最新的蓝牙5.4芯片，开盖自动连接设备，延迟低，音质给力。关键这个耳机还有游戏模式嘞。它这边其实还有触摸区的，我刚摸了一下，这边。最大音好像调节音量是不是？对。长按4秒开机，长摸5秒关机，双击是暂停，再双击开。长按右耳1.5秒就下一首，1、2，下一首，蛮好的。它这个定价是1299，最近首发优惠899。还有语音唤醒。怎么语音唤醒？这个耳机配备了只有万元级高端音响中才能使用的设备材料，非常的棒，不惜成本。南卡确实有实力，而且这个耳机还是具有一定的防水功能的，是 IPX5 的防水等级，就什么汗水、泪水根本就不用担心。不错。晚上去带着骑一下车。好了，今天开箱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